干起来了，疯了他俩，白天把脸卷起来。我妈掐点豆角做饭了，打点土豆皮，倒点豆油，蒸花卷，倒柴火去。大猫跟来了，背一大背。一壶豆油两天吃没，炖菜了，花卷儿，上门了，有冰溜子，关不上门了，大冰溜子。接锅了，饭菜都好了，开饭了，老铁们！我妈蒸的花卷，土豆炖豆角，